咳嗽再凶再厉害，白开水里加3宝，1分钱都不要多花，没事少往医院跑。大家好，我是刘大夫。说实话，我不明白为什么别人随手拍的搞笑视频，动辄就能有几万赞，可我真心实意的为老百姓做健康科普，要么发不出去，要么没多少人看。但今天哪怕只有1个人点赞，1个人愿意看，我也会咬牙坚持，能帮到1个是1个。如果你一直咳嗽不停，尤其是晚上咳得厉害，痰稀白，怕冷，这就像中医里说的风寒袭肺，寒邪堵在肺里，排不出去气，咳嗽就总好不了。调理上需要温肺化痰，回家试试。用1颗大蒜拍碎，生姜切丝，1勺白糖，加适量清水，大火煮开后转小火煮10分钟，放温后喝，每天1碗，坚持3天，能温肺散寒、化痰止咳。